成越科仪专业电磁感应熔炼炉是一种利用电磁感应原理涡流效应对金属材料进行加热和熔炼的高效设备。采用 PLC 控制系统，可精确设定和控制熔炼温度、功率、保温时间等参数，满足多种工艺要求。熔炼温度可达1600摄氏度，升温速率快，能大幅缩短熔炼时间。广泛应用于各种合金、贵金属、铸铁、铝合金、铜合金等材料的熔炼、小批量精密铸造及高品质金属制备领域。